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熬早。邀请咱伫礼拜要开始的时，邀请咱将咱的手机关做震动，也是关机。咱伫上帝面头前，三甲会当用一个更较安静、无受到影响的环境，三甲来敬拜。伫这个时刻，邀请咱嘛做伙同心，咱安静来祈祷，求上帝圣神来引带咱，来带领咱伫今早起的敬拜，互咱的心毋若得到开阔。嘛，互咱所领受的真理话命话，互咱对咱的生命会当新的出发，咱做伙同心来祈祷。主耶和华上帝，主阮感谢你，感谢你引带阮伫一礼拜久的中间，互阮会当伫平安的内底，搁一摆来到主你的施恩宝座前。阮三甲要用主你所听的心，毋若用谦卑顺服的心来领受。阮嘛要恳求上帝，你赏赐阮智慧甲开力，互阮常常效念耶稣基督，为着阮来付出生命的代价。阮嘛着用这款的听来分享，去引带人来认捌主你所听阮的福音。主愿上帝，你引带阮，伫这个时刻，阮相信阮的心若要得到恬静，嘛愿阮的嘴会当开嘴学乐来颂赞。上帝，你是搁真搁活的主宰。愿上帝你帮助阮，当阮嘴开声来学乐的时，阮的身躯、阮的手、阮的脚、阮每一个所在的肢体，阮拢同心欢喜来学乐。主，你是听阮的主。感谢主，阮伫这时献上阮的祈祷，也愿上帝你带领，伊也未来到伫阮中间的兄弟姊妹。愿上帝你陪伴因的心，随着因的脚步，带领因平安来到主你的面前，三甲来敬拜主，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这个是咱做伙来吟这条歌，华语的吼，华语的。在这时刻，我们要向主歌唱，唱出一首爱的诗歌。在这个时刻，我向主歌唱，唱出一首爱的诗歌。在这个时刻，我高举双手，向我的主高举双手，欢唱我爱你，欢唱我。
啊，阮伫你面前，阮要恳求你帮助阮。当阮开嘴喝乐的时，主，阮的心带着感恩。主，阮伫感恩的这期，阮的心拿着笑脸，笑脸主你伫阮生命中的美好的稳定甲祝福，互阮会当常常伫笑脸感恩的内底来唱出对主你听的诗歌。主啊，阮无得惊吓。主啊，阮好胆伫圣人的面头前，要伫主你的面头前来对主讲：主啊，你听阮，阮要举起阮的双手。当阮了会当举起双手，阿乐上赞的时，阮会当欢欢喜喜，无得惊吓。只有甲主讲：主啊，愿你帮助阮，互阮的生命伫这个时刻，阮要定心立志，阮要定心甲主讲：主你听阮，阮感谢你。主感谢伫你的面前献上阮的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在这个时刻，我们向主来歌唱。在这个时刻，我向主歌唱，唱出一首。感恩的心，互主以至圣的宝座前来甲主讲。
因为你的平安的守护，阮伫感恩的这期，阮特别伫你的面前来笑念，笑念主你为阮定死伫十字架顶，流出你的宝血，洗净阮的罪，互阮会当领受圣神的馈咱，来为主来活。总是主阮知，当阮要活靠圣神为主来活的时，阮嘛着定心来立志，求上帝你使用阮的性命，帮助阮，互阮知影，阮伫软弱的时，爱靠主得着光荣；阮伫丧丧的时，爱因为主的手术，阮知阮会变做生命富足的人。求上帝你真做阮的帮助，因为你成就了奇妙的大事伫阮的生命中，阮就爱好打、勇敢壮大为主你来活。愿上帝你将这款的贵力手术互阮，互阮搁一摆伫你的面前，要甲主讲感谢主，祈祷恳求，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今日，软弱的龙天公羊，从中的变做富足，拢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来甲主讲，感恩，主，阮感谢你，阮献上阮的感谢，是因为阮伫你的恩典中来得到快乐。愿你常常帮助阮，会晓谦卑顺服伫你的面头前，万项事拢是属于你。阮就爱常常献上感谢，互阮伫万项的征战的中间，阮拢知你要为阮来做美好的征战。恳求上帝，你赏赐互阮，会当活出恶乐上赞主你的生命，来得主你的欢喜。同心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门。请坐。我献上感谢，因你恩典满溢，谦卑你面前，万世皆属于你。我献上感谢，因征战在于你，只
愿不断感谢，定睛仰望你。对我们的主说，我感谢你，耶稣，称颂你生命，你的慈爱存到永远。我感谢你，耶稣，因你本为善，你的心志直到万代。我献上感谢，我献上感谢，因你恩典满溢，谦卑你面前，万世界属于你。我献上感谢，因征战在于你，只愿不断感谢，定睛仰望你。我感谢耶稣，我感谢你，耶稣，称颂你生命，你的慈爱存到永远。我感谢你，耶稣，因你本为善，你的心事直到万代。我感谢你，耶稣，感谢你，耶稣，我感谢你，耶稣，称颂你生命，你的慈爱存到永远。我感谢耶稣，我感谢你，耶稣，因你本为善，你的心事直到万代。要以感谢进入你的门，赞美进入你的院。要以感谢进入你的门，要以赞美进入你的院，要以感谢进入你的门，要以赞美进入你的院，要以感谢，要以感谢进入你的门，要以赞美进入你的院，要以感谢进入你的门，要以赞美进入你的院。我感谢你，耶稣，称颂你生命，你的慈爱存到永远。我感谢你，耶稣，因你本为善，因你心事
的信实，你的信实直到万代。主啊，阮感谢你，互阮伫主你的信息的内底，阮清楚知，阮无孤单，阮无教软，阮无软弱。反倒等，阮要伫你信息的稳定中，阮要定心得到快乐。恳求上帝你帮助阮，当阮每一摆进入伫主你的殿的时，主阮就用感谢入你的门，用乐乐入你的耳，互阮清心来进入到主你施恩的宝座前。愿上帝你赐福阮，帮助阮今日的敬拜，互阮会当定心来立志，领受着上帝你对阮的感动。互阮清楚知阮的生命是属于你，愿上帝你成做阮的帮助。每一摆阮献上感谢，学乐的时是要定心得到快乐，来为主你做美好的征战。阮要你伫你面前献上阮的祈祷，阮即时也要继续来为着国际、为着教会、为着兄弟姊妹身体软弱、为着青少年、为着主你的殿，定心来献上阮的祈祷。阮要同心做伙开嘴，来为着这事来祈祷，献上感谢。兄弟平安，我要邀请咱大家做伙起立，用敬虔的心来祈祷。今仔日是感恩节主日，也是本教会建立30周年丰盛稳定的年日。虽然目前也阁有建堂贷款也未还清楚，总是咱爱有亲像腓立比书4章60到70安尼讲：一概无得挂虑，独独万事着用祈祷、恳求甲感谢，将恁所求的摆列伫上帝，就上帝平安搬过一切人所想会到的，要伫基督耶稣保守恁的念头。就因为安尼的信靠，咱同心为着本教会所有的事奉，兄弟灵命的成长、信心的交托，拢是着用感恩的心，咱同心来祈祷。全能的爸上帝，你捌用宽容甲慈悲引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你也亲自为着阮，透过耶稣基督圣餐，甲阮立下新约，互阮的罪得赦免。甲你三和好，你着被上帝救赎的恩典，阮用谦卑甲感恩的心来到你的面前。为着奉你的名所设立的大桥教会设立30周年，献上感恩的祈祷。伫30年前，因着你的教示甲命令，要伫永康大桥社区设立教会来宣扬福音甲侍奉的使命。伫过去的年日，阮也有照着你美好的旨意，
来成全你所托付的事工。我毋敢夸口啥物，因为时代的变迁，人的心嘛在变。伫阮的手所侍奉的，有时嘛兴旺，有时嘛有衰微，总是阮信靠你，甘心乐意来负起宣教的使命。阿门。鼓励兄弟姊妹勤读圣经，学习用祈祷、用谦卑来祈祷，伫至微小的事尽忠尽听心。阿门。我嘛要常常为着牧者的带领、讲道、言行一致来祝福祈祷。感谢主。中一同工，同心合意，就那亲像阿伦甲互你的手扶持摩西一样，恳求圣灵亲自来引带，感动阮的内心。伫即个时刻，阮同心呼求的祈祷，求主搁再一届点到阮复兴的火伫大桥教会，点到阮每一个人内心的疼心，活出迄个疼来荣耀主你的圣尊名。主啊，伫感恩的这期，我们用专心来感谢你，我们保养你一切奇妙的作为，搁要叫基督的平安踮伫阮心内做水。受掉成做一体，心存感谢心来服侍。阮安尼感恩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全灵的体变，听阮祈祷，来祝福伫你面前的情人。请坐。这是咱三角的启应，启应文30篇，就是诗篇121。咱三角的启应。我举头看山，我的帮赞对倒位来？我的帮赞是对上主来，你是创造天地的主，伊袂互你跋倒，你的保护者袂顿眠，以色列的保护者袂困眠，袂顿眠。嘛袂困去。上主是你的保护者，伊伫你的身边做阴影，在保守你。日时日头袂伤你，暝时月嘛袂害你。上主会叫你脱离逐款灾难，伊会保守你的性命，日出日入，上主会保护你。对即时直到永远。那这时，咱要来邀请圣歌队来献唱。今仔日是感恩节，要用诗歌、用乐乐来感谢主。
愿咱常常用歌声、用乐乐来感谢咱的主上帝。但即时我要来报告，请咱大家来掀开周报。消息报告第一点，咱本周是感恩节主日，邀请兄弟做伙为着咱教会建立30周年，丰盛稳定的引带甲带领来，咱的主上帝献上感谢。第二点，圣诞节布置，我们有做一项的分工吼，11月29麦子小组，麦子小组1楼2楼，12月初1是以斯帖的小组伊负责是3楼请咱兄弟做伙来为着咱的教会来布置，并且做伙有备心来迎接耶稣的诞生。第3点，本周拜六，咱提摩太牧区有举行高雄一日游的活动第一点是高雄的科工馆、中央公园。目前拢总有22名，包括家长、甲小朋友，应该是有增加请咱大家为着即个活动的行程平安顺利来祈祷。第4点，主日12月初1，伫本年度第6届的圣礼典，会中有举办我弟兄献信礼、洗礼甲圣餐礼，邀请咱的小组、咱的兄弟有备心，甲主同齐到。第5点，12月21拜六下晡2点到5点半，伫咱大桥里联合圣诞市集幸福有爱等你来那即个活动邀请咱教会所有兄弟姊妹拢会当有备心把迄个时间排出来，咱做伙来参与12月22就是礼拜日圣诞迄个赞美礼拜咱是9点到10点40就是赞美礼拜嘛会后咱一同是要去迄个咱的厝边头尾，我们去那边分享咱的圣诞糕分享那个主耶稣诞生的喜悦。12点到2点的时阵，咱有设立迄个圣诞爱餐是迄个自助式咱会当邀请咱的厝内底人，也是咱的好朋友，拢会当做伙来响应。若要参加的，当麻烦咱1楼遐招待道遐会当签一个名因为要准备的物件，咱若较会拄好，较袂讲无够，也是剩伤济安尼好，报告以上。那下骹奉献的部分，咱请咱家己来注意。如果有问题，也请咱咱的会计部来迄个问只是咱做伙要来读本周的金句。本周的金句，路加福音9章23到24节，咱是用台语来读一解。若有人爱对我，就着看无家己，日日也伊的世界来对我，因为既若爱救伊的性命的，要失落伊；总是既若为着我来失落伊的性命的，要救伊。华语的部分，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凡为我丧掉生命的，必救了生命。路加福音9章23到24节。所以我要来分享今仔日的经文。伊记载伫新约圣经路加福音9章23节到27节。即个是我是要用台语汉语本来共读，有当时咱的版本有那么时也无共款。路加福音第9章23节，佮对众人讲：若有人爱对我，就着看无家己，日日也伊的十字架来对我，因为既若救伊的性命的，却失落伊；总是既若为着我来失落伊的性命的，特别救伊。25节，因为人若得到全世界，来失落家己，损坏家己，有甚物利益啊？
既然了我甲我的话最见效的人主，用家己甲爸甲圣天使阳光来时，也要掠迄个人最见效。27节，我真实甲恁讲，徛伫遮的有人也袂死，要看见上帝的国。以上愿上帝祝福听谈伊话语的人。这是咱要来邀请咱的小朋友宝庆，咱来用华语，由我要来读一解。大家好，我要念的经文是《路加福音》9章23到25节。23节，耶稣又对众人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24节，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凡为我丧掉生命的，必救了生命。25节，人若赚得全世界，却丧了自己，赔上自己，有什么益处呢？”好，谢谢宝庆。好，咱今仔日牧师今仔日要讲道的题目是生命上重所付出的代价。也只是咱请咱的牧师来为这小朋友来祝福祈祷。小朋友，我们排好，咱排好，排好，排一直，对，排好哈。好，往前，来看弟弟看嘞，祷告。抱歉，抱歉，在这边。来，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咱来甲这细囝做祝福。主，阮感谢你，互阮会当伫主你听的内底，施阮宝座前来为这细囝来献上感谢。主，阮每日，阮拢咧用祈祷来祝福这细囝，互阮教会这细囝青少年，互因伫主你的施阮宝座前，常常着笑脸，常常着看见上帝你对因生命的祝福，嘛互因认捌真理换命的话，要成做因生命中大上好的粮食。愿上帝你赐福因，嘛赐福因的父母，互因着有智慧，用主你的话常常来教导因，来长大。愿上帝你将平安、甲喜乐、甲愿望赏赐互这细囝。当这些孩子他们面对新的环境，不管是课业，还有他们生命，都能够重组你的话语，不仅得着灵命上的祝福，也恳求你赐给他们智慧，在他们所学的课业上，让他们尽心的去完成他们所应该学习的功课。愿主你也赐福我们每一位老师，每一个兄弟姊妹，每一个同工，赐福因常常用祈祷、用疼心、用主你的温柔、好款待因，来接纳因，成做因未来教会上重要，嘛是主你好搁尽忠的工人。愿上帝你赐福阮这个细囝，帮助伫阮的教会的每一个兄弟姊妹，互阮厝里的子女、囝儿孙，拢常常有机会会当来认捌耶稣基督救恩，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怎么只有你在讲？好，来，谢谢你们。对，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啊，你会想要成做什么款的基督徒？无啥。安尼有无？好，较多无开啦吼。啊，咱会想要成做什么款的基督徒？咱敢有想过这个问题？吼，我想这是一个值得咱好好来思考。顶礼拜牧师跟咱分享一个主题叫做乐观，对无？吼，要乐观吼无容易。你可能想讲啊，牧师啊，迄乐观伫我的生命内底可能我达袂到。
我嘛无法度通做成亲像即种乐观的生命的人。但是今日牧师要跟咱来想讲，咱搁来换一个方向来思考，你会想要成做什么款的基督徒？你是会为着你的生命用侪借口来看待你的生命？譬如讲，我食到即个岁是要搁叫我学啥？有无？我会记得足早以前我当下咧讲道的时阵，我的妈妈常常会甲我讲我咧食到即个岁你是要搁叫我学啥？我就咧思考，这敢是一个借口？当咱可能拢真无用，暗时拢无用，无时间通好休困你讲牧师你搁叫我看圣经你会想讲哇，我真忝一天落来安尼真无用，真落落。我是要安怎搁灵修祈祷兄弟姊妹，有真侪时阵，咱会为家己的生命找真侪借口，这是一种生命。有的人呢，伊会抱着一种信心，甲无共款的看法来看待家己的信仰。伊会想讲，我的生命我感觉无够，我搁需要搁较定心来思考，我的生命需要来改变什么。所以，伫咱的生命内底，咱就会开始安怎？咱就会开始想讲，到底我拥有什么？我拥有什么？咱拥有的是啥？是主的疼甲稳定，甚至是平安甲快乐，对吧？但是我们是不是真的拥有这份能力，去为别人带来祝福？咱拢知影，咱拢做平安有无？但是你身躯边有侪人无平安但是当你的朋友无平安的时，你会安怎？我毋知你会想啥。通常我若看到我的朋友无平安，伊来找我讲：你过了好无？看你即摆咧做牧师敢若袂歹呢。安尼真喜乐，囡仔嘛生4个呢。我听伊咧讲，我就听出讲伊的心内安怎？他有期待，但是他没有；但是他有盼望，但是他也没有。所以我就讲：你最近安怎？伊就开始噼里啪啦讲一大堆无好啦，安怎歹啦。然后我就讲：我为你祈祷，好无？兄弟姊妹，你有发觉，伫咱身躯边的人有侪即种人，但是咱的生命是毋是有真正拥有稳定的祝福？咱会当来为伊带来祝福无？所以兄弟姊妹，当咱拥有上帝所互咱的生命的救恩，这是一种上帝的成功上帝伫咱的生命完成一个计划，就是引带你、拣选你。互你会当伫上帝的施恩宝座前，伊的教会敬拜伊，这是毋是上帝能力的开力完成也未完成的，但是至少初步已经完成，对无？至少伊引带你、竞选你、帮助你，互你有机会认捌主上帝。咱拥有即种的稳定，咱拥有即种的权利，但是咱是毋是运用上帝互咱的生命的资源来去做代志所以，甲你边仔兄弟姊妹讲。你着靠主的信心来为主做工。一个会靠主的信心来为主做工的人，伊才会真正去体会到什么叫做感恩还了解无？所以感恩毋是用嘴讲的，感恩的人，伊会晓对伊的生命真正去体会到伊的生命有成长。所以今仔日牧师用一个主题叫做生命成长。真简单，但是咧，生命成长后壁佫讲，所必须爱付出的代价是啥物？所以兄弟姊妹，咱若有一个正确的态度，当咱有一个正确的态度，知影讲咱的生命着爱迈向上帝所要成就的心意的生命的时候，那是成功的生命，那是有改变的生命。即便就算是你有困难，但是你嘛感觉你会足感谢上帝。所以我感觉正确的态度是啥？箴言16章第3节，咱做伙来看恁所做着爱交托耶和华，恁所谋的，你拢就要安怎？就要成就。你所做的要交托耶和华，你所谋的就必成立。所以我时常咧想讲，为什么祈祷？为什么祈祷上帝袂成就？祈祷应该上帝成就，因圣经是安尼讲我交托给耶和华上帝。连我所谋略的事情必成就。那我所谋略的，如果我懂得交托给神，我懂得交托给神是啥物？
唔是靠家己哦，是靠上帝哦。甚至上帝给咱一个正确的态度以外，上帝嘛要赏赐给咱有好的资源甲供应。腓立比书第4章第19节讲：我的神必照他荣耀的丰富，在耶稣基督里，使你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啊！哇！我看到这话，我拢体会到，上帝是资源的供应者。阿门！你有阿门无？你有咧体会无？你有伫你的生活内底去经验这代志无？如果你若还未经验到，安尼有可能伫你的生命的态度，要有小可淡薄需要调整的所在。所以我拢一直感觉，当我去思考，当我所需要的，无论是囝儿的教育，无论是伫我的环境、人的需要，无论是青少年，人到底有入来伫教会无？到底问题出伫倒位？我拢常常咧思考，主啊，你所赏赐互我的稳定甲资源伫哪了？所以兄弟姊妹，上帝讲，主的话讲，我的神必照着他荣耀的丰富，在基督耶稣里。什么叫做在基督耶稣里？耶稣是啥？是基督，是救咱，为着要救咱。所以你若伫救恩的内底所去思考的代志，我相信这个代志，上帝要赏赐互你到遐的开来。毋然安尼，上帝嘛要引带咱成就什么代志？诗篇37篇第5节讲：第当将你的事交托耶和华，并且怎么样？倚靠他，他就必成全。这个问题，这个话语，这个生命态度甲应允，拢是咧引带咱思考一个问题，叫做基督徒家己对家己的生命的期待啊，生命成长应该爱有的方向是什么？提摩太后书第1章第7节，来，我们一起来读哈。因为上帝赐给我们的不是胆怯的心，乃是刚强、仁爱、谨守的心啊。兄弟姊妹，你的心有咧比班无？还是你的心还在胆怯害怕？牧师，你讲的这个成功的神学不是我要的。但你听我讲完，你就知影，什么是成功？什么是咱人的生命？我靠上帝应该爱有的成功。爱有的成功，不是惊吓的心；爱有的成功叫做刚强，爱有疼的仁爱的心，甚至爱有谨守的心嘛。所以兄弟姊妹，主的话，等于甲咱讲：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这句话是什么时阵？是门徒互差遣，耶稣安怎？搁活了后，甲门徒所讲的话呢？讲什么话？就爱因安怎？去5万百姓传扬福音呢？互因成做主的门徒呢？啊，但是有甲因讲哦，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你有发觉有足侪信徒吼，拢感觉主敢若无甲你三甲地地感觉。通常是什么？通常就是你的生命拢无要去遵守主所吩咐咱的，你无要教导，你嘛无要去安怎去体会教导的重要性。所以伫你的生活中间，你会常常拄到你身躯边，无论亲人朋友，常常拢安怎？因的生命拢安怎？拢互你看咧讲，哦，足艰苦的，足痛苦的。你会发觉讲，啊，我哪会拢拄到这个代志？因为伫咱的身躯边有侪人，咱就爱用主的话，就爱甲因教导甲分享。所以兄弟姊妹，咱要体会着主的同在，直到世界的末，最后咱就爱去体会主甲咱吩咐的是啥？主甲咱吩咐的就是咱爱去听人，咱爱去相信耶稣基督要成做咱生命的救主，足简单的。所以兄弟姊妹，我相信。伫咱所看的这圣经节，拢一直咧甲咱讲，咱人伫失败的心态中间，咱要安怎样定心伫所信的道的顶面，定心得到一个方向甲开力，就是你着爱付出生命的代价。你若无付出这个生命行动的代价，你无法度通得到生命的成长。所以兄弟姊妹，主耶稣伊的话语在提醒咱，
生命要安怎样成长？咱今日所看的圣经在讲什么？耶稣佮对众人讲，要对我的人，就否定家己。吼，这是现代台语的汉语版是讲的。这个否定，唔是讲否定你这个人的价值哦，唔是哦，是有否定家己。这个拄啊吼，这个巴克勒汉语版吼，这个小会长，你敢样去念一遍？你读的是啥？看无家己啦，是毋是？吼，是看无家己啦。啊，什么是看无家己？是无掠家己的先最要紧，是先看主的代志啊。所以一个看主的代志的人，伊安怎？伊会逐日掠家己的十字架来对耶稣基督。所以我感觉上帝话真有意思，因为伊讲，因为要救家己的性命会丧失性命啦。这什么意思？要救家己性命，譬如讲，我今日做一项工课吼，啊拄着困难啦吼，我讲我这安尼，我做到要死要活啊嘛无效啊，无爱啊，放弃啊啦，吼，这无需要我啦，这叫做啥？丧失性命，丧失我这个生命会当投入的机会啊啦。所以这是毋是失去啊？失去啊！所以要救家己性命的，是爱安怎？爱为着主的缘故，爱丧失家己的性命，就安怎？就是无论如何，我就是投入去啊！不管安怎，我的生命是交互主的啊！吼，所以吼，我会当体会着人，若伊愿意的心付出到一个程度吼，会真正咧，伊无关死我的，伊就是安怎投入去。所以我拢一直咧体会讲，咱人伫这世间，圣经的话咧安怎甲咱讲？伊讲人得着全世界，丧失家己，也是毁灭家己，有啥物利益的？我一直思考，耶稣伊咧有表家己的死甲受苦，伊要告诫这所有的军队者，真正的门徒的道路，毋是一个真容易的道路。这个道路是爱付出代价，是爱背起家己的十字架，毋是你介意什么做什么，乃是咱着爱伫咱所介意的代志顶面，要安怎付出你生命的代价。所以兄弟姊妹，今日圣经在甲咱讲，爱舍己啊，否定家己，看无家己，表示爱放弃家己的私欲、权力、甲舒适的环境，去专注伫上帝的心意。所以你要举起家己的十字架，这毋是一摆性的行为哦，是每一日的决定哦，是代表是不断爱安怎舍弃自我、承担使命的决心啊。我简单举一个例。如果咱要认捌主耶稣基督，你敢会当干那礼拜日来听牧师讲道尔？无法度啦！你必须得安怎？爱读圣经啊，吼，爱去分享，爱去见证的中间，啥要见证？见证的中间就是人会看讲啊，你到底你是真正有体会到主无？你所讲的是干那主耶稣的这个故事，还是跟你有关系无啦？所以有见证无见证，都有差别啦。所以兄弟姊妹，当咱的生命若会晓伫成长的中间，期待会当有看见成果，甚至会当看到生命成长了后会结果子的生命。咱着爱军队伊的脚步，爱付出生命的代价，就是举起十字架。啊，举起这十字架容易无？甲你边仔兄弟讲，无容易，但是我陪你行。甲你边仔人讲啊。无容易，但是我会陪你行。真正的生命的成长，毋是伫外表的这个舒适，你所看到的美感，不是。真正的生命的成长，是伊会看见这个人的生命，伊安怎排起主的十字架决心来疼人，甚至付出代价。无搁再看家己的需要最要紧。所以耶稣毋哪得要求门徒安尼。嘛咧邀请所有军队伊的人，就掠安尼做模样啦。所以兄弟姊妹，世俗的社会往往会将生命的成长，咱需要爱好好去看待。耶稣所咧讲的生命的成长是啥物？毋是建立伫会当得到一个舒适的环境。咱的教会有得到舒适的环境无？有哦。但是如果咱的教会若是得到舒适的环境了后，咱的教会无要传福音嘛？
信徒嘛无要读经祈祷啦，只不过讲哦袂歹，即个牧师袂歹，即个团队袂歹，带领咱的教会进入一个新的所在，那敢若安尼尔吼，我感觉我宁可你莫讲啦，了解我的意思啊？咱爱去分享的是啥？哦，感谢主，牧师带领咱，毋若信心得到坚固。我嘛常常读经祈祷，超找着上帝使用我的目的。我拢对牧者，对这同工做伙来带人认捌上帝，因带人来认捌这个救恩。兄弟姊妹，这是无相款的。所以兄弟姊妹，咱耶稣所咧讲的生命成长，咱是伫困境的中间去发现着信仰的深度啦。所以咱毋若安尼，耶稣讲的成长嘛是一个舍己的，看无家己来找着上帝旨意。这种的心意是咱得爱付出勇气，要安怎样来面对咱所拄着的困难。甚至耶稣讲的成长，毋是咧逃避挑战，乃是会当勇敢来看家己要安怎样来信靠上帝的供应。所以兄弟姊妹，我一直感觉，生命成长所爱付出的生命代价有几项要跟咱做伙讨论。第一项，渴望成长，而且乐意付上所需改变的代价。这几日咱台湾在面对这个世界12强棒球赛昨天日本拍有赢无？无赢，但是拍了袂歹，有无？但是你会当看见顶礼拜。这礼拜中间，跟韩国咧拍了的时阵，全球包含韩国人因拢完全跌破眼镜，看到讲，咱是安怎拢咧派迄二流的队伍在跟台湾打，因过去拢是用安尼，但是咱台湾伫每一摆错误、挫折的中间、失败中间，拢重新反转。恁感觉一个球队的赢、的胜利，是这选手足厉害吗？敢是？毋是，是因后壁有一群教练团队教导因，甲因讲，恁着安怎做，然后因着照这个每一个决定、每一个选择，甚至每一个这教练所互因的指令，安怎来完成。所以，这咱看见韩国因咧讲，咱着爱去开始学习台湾，做一个新的改变，才会有更较好的未来。这是韩国人因有一个体会，美国、日本、台湾是拥有上大的巨蛋啊！咱台湾嘛有巨蛋，拥有4万人哦。即摆韩国因拍输因嘛安怎讲？伊讲咱就是无这巨蛋啦。咱的教会，咱过去嘛安尼讲啊，咱教会无啊，咱无迄个环境通好做工啊，这牧师讲的嘛，对无？敢真正安尼？其实较要紧的是啥？是咱的心咧，咱的信徒有要做工无啦？所以兄弟姊妹，韩国因咧讲，因敢若有15000人的这个球场，但是当因来参加咱4万人的这个大巨蛋的时阵，咱的台湾人的团结，和咱的在球队的队员安怎拍胜利的精神。所以兄弟姊妹，如果一个球队敢若有好的教练，无有好的球员，敢有法度？无顺服的球员来配合这教练，敢有法度成功？无法度啦！这教练拢老啊啦，你要叫因过来拍嘛，拍袂过啦。牧师嘛会老，牧师一个人嘛有困难。咱着爱逐个人同心做伙来做主的工，这逐个人，这每一个人拢得安怎？生命得安怎？爱有成长无？爱呢？你的生命爱有成长，爱有改变呢？你的生命爱无相款呢？你的生命领受着这真理，你得爱努力讲主啊，牧师啊，敢有啥物需要我会当来做的？这项代志我袂晓，我要安怎来做？你甲我教，你甲我分享，同工啊，长老啊，咱拢会使做伙安尼来。所以兄弟姊妹，基督徒伫生命经历的历程的中间被教导，上帝竞选有无？主讲毋是。咱竞选了伊，乃是伊竞选了咱，对无？咱嘛领受着主耶稣基督的救恩来得到救。咱嘛知影，咱的生命着爱得的更较丰富，这拢是世俗的，但是咧，圣经嘛有咧讲爱结果子爱有全新的生命来面对咱的信仰兄弟姊妹，
咱就爱确保你的生命有要改变无？信心有够野无？圣经内底有侪故事，牧师带领咱做伙来看。亚伯拉罕甲撒拉，生以撒。亚伯拉罕甲撒拉因为年老的时阵无法度通生育，但是天使甲因讲，撒拉你的太太会怀孕，有无？伊讲因笑啊，讲伫咧帐篷咧偷笑，讲啊这有可能？上帝甲亚伯拉罕讲啥？讲耶和华兼有恶得正的事嘛。咱做伙讲，耶和华兼有恶得正的事嘛。你伫你的心内，你有安尼相信无？你知影即句话，但是咱无拄安尼相信的。咱想这难啊，这困难啊。甲你你爱常常甲家己讲，无伫主的内底无恶得正的事啦。你爱记得，伫你的生命中间，当你咧面对你爱成长的代志的时阵，你是讲这足困难啦，无可能啊，也是讲主啊，赏赐互我有够野信心。圣经内面红海得到分开，咱知影，当摩西带领以色列百姓要逃离即个埃及的时阵，逃离这埃及军队的追杀的时阵，头前是红海，后壁是追杀的军队。伊安怎做？这以色列人民有惊无？伊讲害啊啦，摩西啊，你无代无志，甲阮带来遮，阮就准备要死啊！摩西甲因讲，对百姓讲，唔免惊，只管站住，看耶和华今天向我们所要施行的救恩。哇，这是信心不？是不是？是呢。兄弟姊妹，咱有时阵咱会拄着绝望，但是只要咱信靠上帝，看伊的气力，伊就要伫咱的生命中行神迹奇事。大卫对这个非利士人歌利亚，非利士人是非常勇壮，真有气力咯。大家想到讲非利士人吼，你来看旧约的圣经吼，非利士人是最咧探讨人咧面对强势气力的时阵，要安怎看？基督徒，咱台湾有少无？少呢？咱台湾逐日即马全球全世界，拢有真侪人咧挺咱台湾的。但是台湾人若咧想看到中国较大，迄军队迄遮济军队，咱遮细，咱是要安怎跟人相拍？兄弟姊妹，咱靠的毋是靠遮的啦，咱靠的除了靠遮以外，咱靠的是上帝所予咱的气力啦。所以咱知影大卫面对歌利亚的时阵，大卫相信，毋是家己的气力，乃是上帝的气力。伊讲啥物？伊讲万军的耶和华的名是我来攻击你，兄弟姊妹。互咱的生命有气力，要安怎活出这个气力？是靠着万军耶和华的名。因为咱所活靠的上帝的气力，毋是咱家己的气力。伫咱人看是无可能，但是伫咱的主来看，有可能无？是有可能。所以兄弟姊妹，信约有凭恶语，咱嘛知影看见面对5000几个妖恶的人，当因听牧师讲道也好，听这个毋是牧师。听门徒咧传道的中间，当耶稣伫传道的中间，伊最后伊嘛爱做伙食饭啊，对无？但是咧，伫迄过程的中间，一个囡仔带着5块饼、2尾鱼，迄看起来是无可能。但是伫耶稣甲摕起来祝祷了后，分的安怎有剩无？佫有剩的。当然，即摆咱可能毋敢安尼做啦，因为咱的信心可能无耶稣遮大啦。但是耶稣啥哪咧用这个故事咧，互咱明白，咧互咱看见，当一个交托互上帝的人，其实伊的资源是真丰富的，了解无？所以兄弟姊妹，咱的生命要成长，咱就爱靠着信心，改变咱的想法，互咱的信心定心伫主的内底，主的真理话命话的内底来得到开力。所以兄弟姊妹，咱就爱活出信心者，要活出什么信心？要安怎来话，在你的言行举止上面，你要表现出信心。我常常咧教导这个青少年若入来教会看到人就爱安怎？爱拍招呼啦。我毋知影咱信徒，你本身你来到教会看到人的时阵，你是目睭拢是咧看路的。你莫看你目睭咧看路，咧目睭一个人咧行路，你若看到人目睭随咧看路的你会当随看出这个人的心代表这个人伊是无啥信心的伊是会惊的伊是无介敢面对人的
所以一个人伊若入来时，我拢会看这个青少年，伊若目睭看到我，佮拢无讲话，这我拢会特别甲伊讲，来，某咪人来，你看到我，佮拢无讲，好，像拄仔咱的囡仔有无？牧师有伊捉到了后，我就甲伊讲，你若无甲牧师说什么？好，谢谢啊，这咱拢爱教导啊，这个代志咧讲啥？咧帮助一个人，伊的言行举止要做出有信心的行为。我要甲恁讲这是啥物？我会记得我细汉的时阵，我捌甲咱分享过。我的老爸吼，阮若去办食人的办桌吼，我的爸爸妈妈讲这啥物人就爱叫呢，毋是忝头尔呢。伊讲你毋爱叫，你毋爱叫。逐摆若去食这食桌吼，拢是忧头苦面的，因为吼拢为着即个代志来咧安怎袂爽啊。当然袂爽，逐摆拢要叫阮讲啥叫啥。但是后来到我大汉了后，当我做兵的时阵，我嘛捌讲过，我做这监察官的这个的助理，所以我面对什么款的形形色色、迄有身份地位的人，我的心拢袂惊啦。我的心拢看到某物人，我就问人，伊是什么身份的？然后我看到伊，我就看，大声很有信心的哦，而且是很大胆的，好像做过很充足的训练哦。这训练拢是对倒位来，拢对细汉的时阵就被操练出来。所以兄弟姊妹，圣经内底嘛有甲咱讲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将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我就咧想讲，咱的生命，基督徒对主的信心，应该就爱反映伫啥言行举止的行动顶面啊。毋是你干那家教讲你安怎做，是安怎？是你得爱去检视，你要去检视，你要去常常用你家己本身而做互伊看，互伊会当看见讲你咧讲的是啥物，你安怎咧做？诗篇71篇第15节到16节，我们一起来读哈。我的口终日述说你的公义和你的救恩，因我不知道其中的数目，我要来说主耶和华大能的事，我单要提说你的公义。咱的嘴哈，有常常咧讲主的公义甲救恩无？好之前做早之前吼，有当工会甲我问讲吼，我牧师，中共也要拍过来吼，这国际社会安尼吼，我大概知影当工的意思啦。伊要看讲吼，对牧师才讲出来，敢会较无共款，互伊更较有信心无啦。其实吼，我是认为啦，上帝安怎？上帝掌权啦。上帝只要咱若倚靠上帝，上帝会自然行伊的公义伫咱这个所在啦。所以咱毋免惊啦，咱爱惊的是啥？惊的咱无信心，对咱的主无信心啦。所以你若看旧约内底咧讲起，无论是犹大还是北以色列，拢是咧讲起，这先知拢是咧甲因讲，你毋通靠这边仔这列国啊，爱靠的是靠上帝啊。所以咱若无靠上帝，其实咱无法度看见主的救恩甲公义啊。所以呢，圣经讲，我的嘴终日要述说啊。我们的口有没有时常在说上帝的公义和救恩啊？今仔日我堪人拄着一个冲突，但是看起来明明就是伊毋对，但是咱叫做乌赖，你会感觉安怎？做无公义的，对无？你讲主啊，帮助我，拄着这无公义的代志，互我会当平安经过。然后你经过了后，你讲哇，感谢主呢，这真正上帝的帮助呢，你会去堪人分享袂？这会使讲袂啊？爱讲无？这爱讲呢，这袂使无讲呢。我的口终日要述说啊，伊不是讲终日要思想啊，要述说。你要去讲、分享这个见证，让人家看见你的神是真实的。所以你今晚，因我不知道其中的数目，代表是什么？很多啦，多到让我不知道怎么说那些数目了。我要来说主耶和华大能的事，我单要提说你的公义。所以我真爱看这上帝话，我感觉讲上帝爱咱就爱分享，活出一个救恩的生命，从我们的言行举止当中去表现出信心甲快乐，分享见证上帝奇妙的作为，
到底伫咱的生命中间安怎行出来？所以兄弟姊妹，咱常常就爱活出这种的生命。好，咱来看一段影片吼。这是一个木工神童吼，一个真要紧，我感觉真值得咱来思考。嘛有机会，在外面哦，在外面哦，在那个资料夹哈。好，所以预备很重要。好，牧师刚刚其实有跟同工私下已经讲好了，待会我要放影片哦。好，所以有没有预备好跟没有预备好就差在这里了，这样懂不懂？所以我们的生命不要怕被念了。好，这个也是牧师要提醒每一个同工。当牧师讲的这个意思，就是你要特别留意了。好，所以咱的生命就是伫这过程的中间得到成长。好，我私底下我嘛跟同工咧讨论讲，咱所做的工课吼，到底有进步无？好，通常同工有当时私底下就安怎会艰苦心。我牧师啊，我做到安尼要死要活吼，你搁安尼讲我吼，我拢会讲吼，我若无讲吼，我就有罪啦，因为我无甲你教导，互你成长，互你知影你的问题伫倒了。有一日，当咱要对咱的主高效的时阵好，我们就出大事了。是不是你出大事而已？是牧师也出大事了。好，来，咱这位来看一段影片哈，要切过去哦哈。好，我们也谢谢这个，我们现在真的音控同工是很辛苦哈，之前只有承恩一个人，好，我们那个动作很不容易的哈，所以现在也有亚瑟哈，他从高雄哈每个礼拜来哈。殿堂，台湾人称它叫。大声一点。2024年9月，地点法国里昂，总计69个国家1400名选手全都涌入这个国际技能竞赛的最高殿堂。台湾人称它叫技职奥运。在这些大多21岁以下的选手中，目标只有一个，争夺世界金牌。因此，请注意看眼前这些人，他们很有可能就是未来的职人之神。The gold medal goes to Yunrong Cai from Chinese Taipei. 这个兴奋到连手机调出来都没发现的男孩只有17岁，他叫蔡云荣，是所有国手中年纪最轻的，但在家具木工界他是世界第一。拿下技职奥运金牌之前，他在台湾有个称号叫木工神童。蔡云荣用他沉稳的双手夺得世界第一的木工荣耀。人的一生中能有几次机会能在国庆被总统点名？当时这位17岁的年轻人，所有人都在问他是谁。然而，这位所谓的神童，其实有整整4年，每一天都在这间木工工厂待满超过12个小时。在这里，他没有寒暑假，从国1到高2，总计将近17520个小时都站着做一样动作。蔡云龙的人生在那个最应该被挥洒的岁月中，全给了木头。尤其身处在升学主义挂帅的现在，换作是你怎么看，都是一场极大的赌注。学校请公假请到很多节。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有一天你没有接触到这个职业，没有接触到木工，你大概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可能会算迷惘吧。就不知道自己可能要干嘛这样。在这场木工国际赛，总共要历经22个小时，每2个小时只休息15分钟。哪怕你有一点闪失，一个晃神，都足以让你丢掉比赛。能拿下世界第一，没有强大的心理素质，根本办不到。裁判在看的时候，他会看哪些部位？哪些位是重要关键？就是看门片，他会看缝隙有没有均匀，然后你的尺寸有没有准确，还有这个拼花，它拼花这个点要接到它门片的这个尖点。其实练到后面都会，因为每天都在做同样的事情，就会练到很不想练，就想说大家都在，就可能同才都在外面玩。当初进来那时候国1升国2的时候，
目标就是当国手，然后就觉得说不能对不起当初的自己。世上济州奥运成立于1950年，它是一个拥有近80个会员国，涵盖全球超过70%人口，有着奥林匹克之称的最大技术赛事。在1970年，台湾开始组队参加，最近的10年内，奖牌数从未低于30面，甚至碾压德国、美国，排进全球前5大技职强国。但重点是，得牌的背后，我们看到什么？好，谢谢。得牌的最后，背后我们看到的什么？咱看见这个蔡云荣17岁尔，但是伫伊的生命人生上，咱拢咧看啊，这青少年啊好啊，囡仔啊好，伊就爱去佚佗啦，伊就爱创啥，真辛苦，读册就足辛苦啊。但是我看见这个沉稳的双手，伊是开国一到高2将近17520点钟啊，做同款的代志，生命投入在这里头。咱看见伊最后的荣誉是什么？是全世界唯一的那个能力。我就咧思考，有人甲伊问讲，你若无接触这，你会安怎？我会迷惘。我嘛看见伊伫这个强大的生命的素质的背后，就是透过磨练出来了。我看见咱真做一个信徒，咱信主了，咱是毋是有强大的心理素质，开时间好好去认捌，咱的生命所爱去表达的，就是对主忠心的侍奉。忠心伫你的生命应该爱活出来的生命，爱去成长，甚至爱付出代价。做听去伫迄个死未死的人的心上。将福音给传出去，为主做见证。我看见这个蔡云荣，伊讲伊若无安尼做，伊对不起伊起初的家己啊。我咧想讲，咱信徒，当咱若无安尼做的时阵，你敢会感觉对不起施了伊的救恩互你的上帝？伊的救恩是将伊的囝耶稣基督为着咱来钉死伫十字架顶。我相信耶稣伊伫世间传道3年的能力啊，绝对跟伊伫细汉大汉的成长的背景，耶稣爸爸是什么人？是木工啊，有无？我相信，当伊爸爸伫细汉的时阵咧教导耶稣安怎样在做木的中间，伊会看到迄个蔡云荣讲的，这评审安怎看这个花啊，安怎衔接啦？做人处事拢有侪美角啊，教会侍奉嘛有侪美角啊，亲像他拄仔牧师讲的。待会我要放影片哦，这每一个细节都很重要啊。所以求上帝帮助咱，互咱伫生命需要成长的过程，需要付出的代价是啥物？其实就是咱伫拄着困难的时，你唔免惊，你着爱好胆倚靠上帝互你的救恩甲气力。为主来活，讲主啊，你是我的帮站，我要单单自行看你，守住我气力。咱伫后礼拜要来带领这个郭明勋大哥伊要来行洗礼。我相信伫伊的生命中间，牧师咧甲伊做门徒训练的中间，伊对重新去看到信仰的意义甲重要。嘛，重新去领受着伊的生命，要安怎面对伊的工作的环境。我相信这个生命已经是一个顶头生的生命，所以咱伫祈祷的中间，咱继续彼此来代祷，求上帝赏赐咱气力，咱做伙同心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的话语来提醒阮的生命，互阮知生命的成长所需要付出的代价，阮着爱对你所赏赐的疼甲恩典。为阮所备办的人生，阮着爱好好学习，毋若感谢，学乐主你奇妙的作为。阮嘛常常着笑念，上帝你救阮的生命，你爱阮的生命所爱行的目标甲方向是伫倒落。愿你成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引带阮，将主你伫阮的教会，伫阮的生命中所拄着美好的故事甲经历，来转变做阮伫言行举止顶面。会当为阮的生命带来信心的元素。主啊，
伫这感恩的节期，阮毋若着常常笑念主你的救恩，阮嘛着常常为着阮家己的性命所需要负起逐款性命的责任来代祷。恳求上帝你帮助阮的性命，互阮的性命无辜负主你的竞选甲救恩。阮恳求你帮助阮，会当勇敢来面对阮所拄着的困难，愿意看无家己，是将阮家己亲像耶稣基督付出伊性命的代价，来为着人，来帮助人，祝福人，好款待人，互人因为阮的性命来认捌着阮背后的主耶稣基督。愿主你的教会伫圣神的感动的内底，帮助阮伫你的会中为人带来充满着主你同在的热情甲快乐。阮相信你的教会毋但要带来真实的复兴，嘛要借着安尼来成做即个世代的光甲盐，奉主的名来祈祷，阿免。这个是咱做伙同心来吟回应诗451首。咱人踮即世间，咱做伙起立来吟。咱人踮即世间，迎着困无艰难，我靠耶稣有赐保护，就伫心肝平安，笑脸所听亲人，袂免忧闷苦难，感谢你白大为同在，照顾迷日无难，白无忧戚的阮，让我实在稳困，当我只是大相依，求主保佑安稳，恳求天父怜悯，求我cứu救支持，为你求主几多恩赐，保佑充满信心。三心心亲像三支，恳求天父高愿同在，常常安慰有情。请坐，请咱准备心来做奉献。咱做伙起立。我的情阮献乎你，耶稣龙潭你旨意，我的才情你修书，甘愿经你做基故。咱做伙来做奉献宣告的祈祷。我相信万物拢是上帝所创造，伊拥有赏赐甲收回的主权。伫即时，我愿意对你所得到的恩典，
用感恩甲敬虔的心，奉献伫你面前。求主通过我逐摆甘心乐意的奉献，操练我的委身，分别我的性命。我相信奉献是财政丰收的种子，我深信奉献是实践基督的性命。我确信奉献是性命主权的交托。求主按照你的信息甲怜悯赐福阮，保守你的教会，坚固你的百姓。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咱犹原徛咧，咱做伙来吟上用的诗388首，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圣也圣心三位一体，在地的现在的地，将来也永远的地，无穷无尽。阿门，阿门。愿咱伫主的话语、真理活命话中间，领受美好上帝的心意，互咱的生命常常伫学习领受的中间，来得到生命应该有的成长所需要的计划，互咱的生命会当重新来得到调整甲改变。愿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常常甲咱正大家三甲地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阿门。请坐立倒。大家互相请安吼。咱真感谢圣诞节要到吼，咱嘛今仔日感恩节的节期，校长咧嘛帮咱布置即个真水的即个感恩的气氛啦吼。这头前有水果吼，毋是要假的哦吼，这是真正的水果啦吼。牧师看到这种感觉哇，有一种水果香吼，蛮不错的吼。好，咱伫后礼拜咱有要做圣诞布置，若是有方便的话吼，咱的小组长会跟咱联络吼，真多谢。